咱那中华职棒总冠军赛第4战起过，双方拢派出王牌投手先发，前7局平手，到第8局乐天桃园客分越过全拍赢。目前乐天桃园伫咧系列赛已经3比1，真有机会会当来拼总冠军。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掌握，而这一棒有了中外野方向的安打。 中信兄弟伫咧前2局提分的机会拢无把握，第3局下半局换乐天桃园进攻，伫宋家祥甲新政连续攻出安打了，吴德良来伫咧积极抵打，无想讲中信兄弟的保守高武杰这球杀传到王亚去。那这时候上场跑者获得胜利，要冲本垒，宋家祥跑回了乐天桃园队的第1分。桃园先摕到分数，不过中信兄弟下半局也开始反攻。哇，这个球！ 右外野方向，这球是全垒打。上阵这粒偏关的失投的变化球，像对主炮柯基宏攻出一支正平外野方向的阳春炮，甲比数入做1比1平手。这场比赛两队拢派王牌投手先发，乐天的杨投为2支到6局，即家被攻出4支安打，一个弹出10K。中信兄弟的罗哥也无得咧输人，到7局无自积分，也有7K。两队平手一直到第8局下半局才有变化。这个球拉出去，右外野方向，留不住了，这球出去了。 但是为伫咧2输球的时阵，对中继投手吴志伟的手来攻出一支超前比数的2分炮，也互桃园3比1赢球。即马伫7战4胜的总冠军赛，已经摕到3胜1败，听牌。记者综合报道。